哈喽，我是麒麟。已经重置版第207话，奇遇和饿狼的巅峰之战终于开始了。彻底怪人化的饿狼究竟能逼出奇遇几分力呢？废话不多说，赶紧进入我们的解说时刻。奇遇一拳将饿狼打飞，终于是让饿狼想起了曾被这秃子支配的恐惧。而就在两人开打之际，战场不远处，救援直升机将伤员成功送到了地面上。因为陆地被海水淹没，所以接下来就得靠皮艇走海路了。赛金加尔安排着大伙有序的先将伤员送上皮艇。这时，闪电 Max 皱着眉头说道：“奇怪，刚才那两只巨型怪物好像都在一瞬间被劈成两半，也不知道那边究竟发生了什么。一定是大叔。”一旁的比利熊突然插嘴道：“一定是大叔替我们打败了怪物，他是一名非常强的英雄。”几人都疑惑地看向了比利熊，无人骑士问道：“是不是一个穿着背心的大叔？”比利熊也不是很确定地回答道：“好像没有穿背心吧。”就在这时，地面突然猛烈地震动了起来，只见远处的夜空上不断有白光闪过，还伴随着剧烈的轰鸣。所有人都吓傻了，这恐怖的动静，难道又有怪物要出现了吗？赛金加尔也是眉头一皱，能产生这种惊世骇俗的动静，不管是敌人还是友军，都是超乎常理的存在。说的一点都没错，此刻在夜空之上打得震天动地的，正是奇遇和饿狼，整片夜空都挤满了两人交手的残影。只见奇遇一记直拳被饿狼俯身躲开，接着他抬起了脚，冲着奇遇一脚就踹了下去，直接将奇遇轰飞向地面，砸的地表激起了大量的碎石。借着这些腾飞的石块，饿狼化作一道闪电又冲向了奇遇，而奇遇正忙着将身上的灰尘打掉。抬起头来时，饿狼的拳头就已经劈了过来，准确说应该是那一击曾劈开过蜈蚣仙人的神级手刀，直接劈在了秃头上。恐怖的力道震碎了周围的地表，但只能堪堪将奇遇砸地的身子就动不了了。下一刻电闪雷鸣，饿狼又加了把劲儿，但奇遇似乎正做着熟悉的动作，面目已经开始狰狞，手上的力量也在不断攀升，但饿狼总感觉这秃子是自个儿蹲下去的。顷刻间，奇遇直起身子，将饿狼的手给顶了回去，可没想到这一下竟然将饿狼的整只手都给顶碎了。奇遇还一脸不爽的表示：“突然就缠着我，是要干嘛呀？”只见下一刻，饿狼的断手竟然瞬间再生。算了，反正还有事情要问你，那个，你能不能好好听人说话呀？奇遇这一拳又给饿狼打懵了，激起的浪花飞出去近100米，竟然直冲救援队的人飞了过去。几人赶紧往后跑开，接着一声轰鸣，饿狼被砸进了岸边的石头堆里。水花散去，众人这才看清了局势。饿狼被打飞而形成的鸿沟被海水填了进去，将周围的地表都给露了出来。看着脚下石头堆里仅剩的一只腿，众人都是目瞪口呆。下一刻，就见饿狼喘着气儿冒了出来。一见的是饿狼，比利熊喊着大叔就冲了过去，闪光 Max 都没反应过来，不过他还是听见了比利熊嘴里在喊着大叔。赛金加尔也附和道，好像刚才和蜈蚣怪人打的就是他。而此刻，饿狼的心态已经被奇遇打崩了。就在我要实现夙愿的关键时刻，这个最大的阻碍出现在我面前。如果不打败这家伙，我就成不了绝对的恶。心里越渴望，饿狼的身形就越可怕，越来越趋近怪物了。可怜的比利熊刚跑了过来，就被饿狼的恐怖模样给吓傻了。闪电 Max 几人也吓了一跳，这明显就是怪人。下一刻，他和 Snake 就冲了过来，护在比利熊身前，将他给抱走了。这是怎么回事？这副身体难道是因为我的愤怒产生变异了吗？一众人带着比利熊赶紧登上了皮艇，现如今已经没有余力再和怪人战斗了。赛金加尔下令全员撤退，可船已经发动了，众人才发现比利熊突然不见了。回头一看，比利熊不知何时竟然已经下船了，力量在不断增强。这样的话，低头一看，比利熊正瞪大眼看着他。好，你这小鬼还活着呀？比利熊一愣，这话曾经也听大叔说过。这果然就是饿狼大叔，虽然吓得浑身都在发颤，但比利熊还是鼓起了勇气说道：“大叔，你果然就是英雄啊！”你要我说多少遍才明白啊，小鬼，我这样子哪里像英雄？给我好好看清楚，我可好不容易才成为真正的怪人。话还没说完，就被比利熊打断了。大叔是英雄，刚才是第4次，不管我在什么地方遇到危险，大叔都会赶来救我。对我而言，你就是最棒的英雄，所以拜托你不要再扮演怪人了。两道一高一矮的身影在月光下都佝偻着腰，显得格外落寞。比利熊哭着说道：“他真的很讨厌大叔总是被别人误解。”听了比利熊的一番话，饿狼低着头沉默不语，感受着那道偷来的目光。饿狼心里还在欺骗自己，又是那副表情，我明明已经可以让你见识到怪人胜利的时刻了。这时奇遇突然走了过来：“喂，你是叫饿狼对吧？真是的，老头子怕是要哭了。狩猎英雄又到处踢馆，这会儿还玩起了怪人过家家，把人小孩都给弄哭了。这么大人了，还动不动就发脾气，难道是因为长得不像怪人才生气的吗？毕竟你那 cosplay 还挺不错的呢。”
哎，又在外面套了一件吗？饿狼没有理会奇遇，而是对着比利熊说道：“臭小鬼，你给我看好了，从现在开始，我要毁掉你的价值观，告诉你英雄有多无力，要救你的人和杀你的人，我都不会放过。最后活下来的我，将作为绝对之恶降临世间，将那些曾经伤害过你我的一切事物都了结掉。”听饿狼的口气，好像是要和对面的英雄打一架。比利熊赶紧劝道：“再这么下去的话，大叔就真的要被当成怪人了。你是想要和我打吗？那就来啊！你是在害怕吗？白痴！”被一再挑衅的饿狼直接就一脚踹在了奇遇脑袋上，给比利熊都给看呆了。但下一秒，饿狼就傻眼了，只见奇遇仅仅是略微扬了扬头，就摆正了脑袋。这下比利熊才是真的看傻了眼。奇遇摸了摸他脑袋，表示不用担心，不会受伤的。被无视的饿狼又是暴起一脚踹了过来。换个地儿打吧。比利熊张着大嘴不敢相信，只见奇遇接着说道：“你希望我阻止他，而不是打倒他，对吧？”比利熊一愣，接着用力的点了点头。好的，你就放心交给我吧。苦等了好几个月，奇遇和饿狼终于正面干了起来。饿狼也成功进入了新的形态，实力再次加强，但看这模样，应该还不是最强的形态。这场巅峰之战估计还得打好几个月呢。好了，到这里就是207话的全部内容了。这里有最新的一拳更新消息，在主页也能找到一拳原作版的解说。那么喜欢本期视频的，别忘了点赞加关注哦。我是心，我们下期见。